大家好，今天我们来介绍如何在不碰到机器人的视教器、教导器的情况之下，来完成通过我们的系统来完成整个路径的一个规划。那首先各位看到我们这一个页面，这个是我们的控制页面，这是我们的世界坐标，我们的移动速度。那我们移动速度，它跟视教器上面的速度呢，是1:1的一个呈现。那我们这个速度呢，它也有寸动的方式。那我们寸动的单位呢是定义呢，那这边是我们个头角度的一个调整。那现在我们要介绍的是说，如何透过我们的系统，将这个橡皮擦搬运到这里的一个路径规划。那各位可以看到，现在呢，假设我现在做一个基点的动作，那这一边呢，可以中午命名，这个是曲调上方。那这个时候呢，各位有没有发现，我们的路径它是可以中文命名的？这个跟传统的一个机器人的一个程式最大差异是说，传统机器人程式你打开，里面全部都是英文，不懂的人根本不知道哪一行代表什么意思。但是我们的程式，我们的路径采用图块式，而且可以让你中文命名。好，命名的一个曲调的一个上方点。那现在我们要来做一个曲调点的一个设定。那我们现在用到的是一个寸动模式。现在寸动1代表的是它每次移动都是1 mm。好，那这时候我们记点打开这里，这边就是我们的曲调点。那这时候呢，我们点击这一个齿轮，那我们发现这边有一个 I/O， 点击。为什么要点击这个 I/O 呢？因为在这里我们要去做吸盘 on 的动作。好，我们设定好之后，好，那这时候呢，再打开我们的吸盘。让我们往上。好，这个点位呢，完掉之后呢，它是一个，它只要移动到另外一边的时候，通过我们的世界坐标呢，做一个位置的移动。那各位看到这一边，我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呢，完全是依靠这一根滑鼠。好，那这个你怎么记录？这个是中继点。下料上方点，让我们打的症状移到10，代表每次按一次它就是10 mm。那我们这个界面有什么好处呢？也就是说，当使用者完全没有任何机器人相关背景的时候，那通过我们这套系统呢，它也可以做好我的机器人的一个路径编辑，这是我销料点。那销料点这边呢，一样，我们要加上一个 I/O， 代表就是说我在这边呢，我的吸盘比较方便。好。
那整个动作我们都设定完成之后呢，那我们接下来要做一个测试。现在我们来根据我们刚刚所做的一个路径规划呢，我们来做一个测试。好，那现在我们的动作已经完成了。那这整个过程当中呢，我一直在强调就是说，我完全没有碰到机器人的视角器甚至 PLC， 甚至是人机界面。那我一样可以通过我们这套系统，利用我们的滑鼠，利用我们的键盘，去完成我所想要的一个机器人路径的规划。那如果说各位你们在机器人的使用上你有什么问题，那你可以跟我们联系。那甚至说你这边有机器人闲置那你想要让你的机器人闲置的机器人重新投入你的生产线，那我们这边也可以协助评估如何让你闲置的机器人呢重新投入到你的生产线里面。